要吃这个是吧？我帮你剥好不好？五十八岁的中美女坐在地上开心的吃糖果，很难想象她的智商只有五岁。昏暗的空间，斑驳的墙壁，这里是她和哥哥相依为命的住所，里面堆满了肮脏衣物。志工又刷又洗，还临时买了新枕头替换，给他们一个清新的家。因为每次能有机会来做福田啊，能欢喜的是自己能艰苦支付，又能帮助他们。每次把所有的感恩户打扫的干净，这是我最幸福的事情。走进另一家照顾户，墙上贴了自己祝福语。重度残疾的黄秀群看见志工很开心。等一下帮你打扫完，你就会舒服多了，好不好？三个月前才刚打扫过，现在空气中却飘着浓浓异味，吃喝拉撒睡都在同个地方，志工竭力清扫。他本身就有残障的，他就有缺陷的人，但如果再没人管他，那社会不要抛弃他了。志工送上物资，也祝福照顾户平安健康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廖冬梅、林君熙，广东报道。